Hello， 我今天要拆的东西还挺多的，然后先把这个阿玛尼的那个礼盒给拆了。这个白色的应该是赠品，我看一下。水晶球。天哪，这个还蛮漂亮的，就很有圣诞氛围。放到后面，这个礼盒我记得是有身体乳，还有一个好像是香水吧。哎，那它这个还是蛮便宜的，因为我记得我买这个礼盒才多少钱？它这个还送了一个 Q 香。它这个适合香水一个味道的。下面就是来拆3盒卡诗，这个我看群里粉丝还有我朋友都说好用，它这个包装还是蛮可爱的。我先把它全部拆出来。怎么有3盒呀？我记得我买的是护发精油还有洗发水，为什么有3个盒子？咱们先把这个黑色的小盒子给拆了，这个是啥呀？赠品吗？还有一个，剩下的我们就一个一个打开。这个是发膜，黑钻药源发膜，75毫升，这个是送的吧？应该。哦，这个好可爱，好小哦，旅游的时候可以带着它了。你们都说这个黑色的好用，我倒是要试一下，因为我还没有用过。这个角落里还有一个，一共是2个洗发水。再来一盒，因为我之前就是发质蛮好的，我用什么护发精油感觉都是一样的，然后最近就是发质变差了。这个白色的是洗发水吗？5840一共送了400毫升。我刚刚说到哪里了？就是我现在发质没有之前好了，然后用一些精油就没有特别大的效果，然后我就想试一下你们说的这个。这个是我买的丰盈洗发水，我本来想买黑色的那个，但是黑色的没有500毫升了，我一直在等。还有一盒，这个里面我买的是好像是发膜吧，有点记不清了。15毫升的发膜，然后给了3片，那就是45毫升。哎，又送了2个75毫升的，那就是150毫升、195毫升。对，这个是也是送的吗？不对，这个是我买的。我怎么买了2个护发精油啊？我买了2个一模一样的。什么情况？我倒要试试看卡诗是不是真的像你们说的那么好用。它味道还蛮香的诶，是那种比较高级的感觉。然后我现在给大家规整一下，买这个，然后一共是这些；买这个，一共是这些；买这2个，一共是这些。然后这个箱子里面是我买的一双鞋子，UGG 的鞋。他们家今年不是有一款厚底的，然后卡其色的很火吗？但是我没有买，我买的是这个还是很传统的这个靴子，然后是长筒的。如果是更长一点的话，我会更喜欢。哎，我好像没有看到那款。我买的就是很常规的皮毛一体的那款。今天就这样啦，拜拜。